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艾米丽关。今天要聊什么呢？今天要聊台湾与韩国的婚礼有什么大不同呢？首先第一点，就是女生的穿着。女生宾客的穿着呢，有一些禁忌。在台湾呢，一般女生都会参加婚礼的时候都会穿白色啊，或者是红色，红色代表喜气洋洋嘛，然后白色就是典雅，很适合婚礼穿搭。但是呢，在韩国千万不能穿白色。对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新娘通常都是穿白色的，如果说你穿白色的洋装的话，你就是反而会抢走新娘的风采，所以绝对不可以穿白色。然后另外红色也不行，深红色不行，就是那种太亮太抢眼的，只要是会抢走新娘风采的颜色都不行，深红色不行。但是粉红色可以，也不能穿得太暴露，就是可能露事业线之类的那种穿搭也是不可以的哦，所以这个切记切记。好，第二个就是他们不是包红包，他们是包白包。所以我在送礼金的时候，然后在白包上面签名，其实心里都觉得怪怪的，因为很不习惯。因为台湾就是喜宴的话就是包红包嘛，那白包就是薄，所以这个部分我还觉得蛮奇怪的。好，第三个，礼金要包多少呢？据我所知的话，一般交情的人呢，好像是包50,000韩元。然后如果是很好的朋友或亲友的话，那就是100,000韩元以上这样子。他们不是包那种双数的，因为在台湾的话通常都是包可能双数类的，表示双双对对嘛。但是在韩国的话他们是包单数，就是3,5,7,10也算，10的话是3+7，3+7都是单数嘛，所以没有关系的。第四点就是呢，你在给完礼金之后呢，你要记得跟招待人员拿吸管，就是餐券啊，因为呢他们的婚礼还有喜宴是分开的，就是婚礼归婚礼仪式，然后吃饭归吃饭，所以呢你要记得跟招待人员拿餐券。那这个在婚礼仪式结束之后呢，你是要交给就是餐厅人员，然后你就可以进去用餐的。第五点，没有喜饼，就是你给完礼金之后，通常在台湾不都是会拿喜饼之类的吗？但是在韩国是不发喜饼的哦。第六点，双方的母亲呢会穿上韩服，那男方的妈妈会穿蓝色的韩服，女方的妈妈会穿上粉红色的韩服。第七点，他们不敬酒，他们婚礼是不会像台湾就是会每一桌每一桌这样子敬酒。新人呢婚礼之后呢，他们就会再出来，然后到餐厅大概跟大家打个招呼，那你可以就是在那个时间点就是送上你的祝福这样子。仪式大概是怎么样的流程呢？那我这次是参加我一个韩国朋友他在釜山举办的婚礼，那他们是走的是西式的婚礼。那韩国西式婚礼对宾客来说的流程呢，大概就是包礼金、拿餐券、婚礼仪式，婚礼仪式结束后是吃饭，吃饭之后就拜拜就结束了，非常的快速。所以一般他们韩国的婚礼大概2到3个小时内就会结束了，非常的神速。那我再来讲一下，就是韩国的西式婚礼他们大概流程是怎么样的。首先第一个呢是为双方的母亲一起洗手入场，
小花童就会走入场，然后献上祝福。向双方的父母致敬。然后男方的父母呢，就是会拥抱新人们，然后表示他们是接纳这个新的成员加入他们的大家庭，这样子。个人对于喜宴的部分呢，我就比较喜欢台湾的，就是板凳，大家都是坐一个圆桌，所以都会比较可以互相交流这样子。韩国的喜宴的话，就是自家人坐一桌，然后就会觉得跟别人比较有隔阂，然后就自己吃自己的这样子。所以我觉得我还是比较喜欢台湾的板凳。那以上呢，就是韩国西式婚礼大概的流程啦。可以了解到其实他们就是比较简单高雅，然后比较庄重一些，然后会重点摆在新人上面，所以我觉得跟台湾真的非常不一样哦。我觉得台湾是比较很热闹，讲求热闹的气氛，所以会常常就是看别人会有很多的表演节目啊，然后主持人也会就是比较热络一些，但是韩国的婚礼感觉就会比较正式，然后重点主角就是会摆在新人上面。台湾的话基本上就要换三套服装之类的，然后要烛桌敬酒啊，这个部分是花比较长的时间。我也有就是经历过在澳洲的婚礼哦，澳洲的话他们是直接新人在台上就是举杯，然后所有就是其他桌的宾客也就一起举杯，就一次完成。我的话啦，我会比较倾向于这个类型的敬酒。如果大家有参加过就是韩国的传统婚礼，或者是不一样的韩国西式婚礼的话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，然后分享给我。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欢迎按赞、分享以及订阅我的频道哦。好的，那希望这支影片大家会喜欢。那如果下次我有参加传统婚礼的话呢，我再分享给大家咯。拜拜。